把情报藏在书籍里这个方法，我觉得是他想不到的。你笑什么呀？我觉得钟宁说的对。这种藏情报的方法叫做死细讲，是我们的一种标准的工作方式，是在身份暴露无法确定安全的情况下才用的。他是跟我们学的。是啊，不过现在不管他是不是真的，我们已经没有选择了。那孙宇镇这件事儿用不用告诉日本人？不，老大，您的意思是？这个通川，无非是猎狼人共产党和西田日本人两大势力。我本来想躲个清净，两边都不沾，就守住我这棚户区当个逍遥派。可是现在这黄花鱼是当不成了，看样子我还真得找一条粗腿抱一抱了。老大，那您为什么昨天还要利用猎狼人这把刀呢？他们可把大川都给做掉了。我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倒是不怕得罪猎狼人。怎么说？这个猎狼人是共产党的队伍，他们办事有原则呀。啊，你想想，昨晚上打那么激烈，咱们有弟兄死吗？没有。还是的，这说明共产党，你只要不碰他的底线，我就没有生命的危险。可是小鬼子，日本人，我跟你说，连我这种人渣我都看出来，他们不是东一党。那是。可昨天晚上的事儿闹大了，这西田恐怕是记恨上我了，我还真得想办法讨好他。你还别说，这杜怀清有一句话说得对，你当狗都得有实力呀。啊，有句老话怎么说来的？对，投名状。哎，就是这投名状你也得有分量，不然的话那日本人他怎么信得过你呀？哎，老大，我明白了，只要抓住孙玉珍，到时候再利用他找到刘大军和猎狼人，到那个时候再和西田说话。嗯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老大高啊。我先躺会儿。哎呦，你们可是在女子公寓闹过一场的人了，一会儿想好怎么进门了吗？让人带话叫他出来就行了，在女生楼或者女子公寓，这样的做法不引人注意。我想问一下，你以前读书时没有女校吧？我念的那是私塾。哦，师父，这次任务完成之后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跟着你回那边呢？当然，别忘了你们和我可是一样的身份。那当然了。哎，干什么呀？别挡路，别办公事儿。你这个小流氓，你能有什么公事儿啊？胆子越来越大了是吧？啊，本来还偷偷摸摸的来，现在啊，竟敢闯公寓了。我可是陈爷的手下。哎呦，原来是棚户区的乡巴佬啊！废他妈什么话！副局长，哎呀，你干什么呀？走，兄弟们！怎么了？快！
一定把那个孙玉珍给我抓住！你们那边，你们那边去洗衣房，是看仔细了。这边，这边。哎，那个是陈夫人的手下，陈妈。你跟唐少赶紧进去，把孙玉珍接出来，我在外边接应他。你的洗衣工呢？啊，那个孙玉珍的，他没在外边晾衣服吗？哎，你是什么人啊？这里是女子公寓，你怎么进来的呀？没你什么事。哎，我问你话呢。你们俩干嘛？哎呀！哦！啊！呀！呀！哎，干什么呢？站住！哎呀！钟明找到了吗？洗衣房里没有。那他去哪儿了？办事儿有证件吗？证件没带啊。没带带走。哎，太君，别他是太君，我们走。我是替你们办事的，你带我们干嘛呀？要不是你们犹豫，玉珍是不会出事的。老实点，要是陈凤人抓了玉珍，你们就什么也得不到。我告诉你啊，你没资格谈条件。哼，我都明白，你们是不可能把我交出去的，所以玉珍是不能死的，他要是死了，我也死。我管他什么情报不情报，都无所谓了。现在还不知道孙玉珍是不是在陈逢人的手里，出了这种事，他会去哪儿呢？哎，你们有没有什么事先约好的见面地点？队长，单百军，有事吗？女子公寓发生了冲突，巡警和那里的皇军巡逻队抓了几个动手的帮派成员。什么人？有上网吗？没有。其中几个人被认定为陈逢人的手下。据公寓里的人说，他们是去抓一个叫孙玉珍的洗衣工。只发现他们在女子公寓租了一个房间，但是没有发现他们跟什么特别的人有过接触，可能是为了躲避我们的搜查。洗衣工？是的。
可动手的另一方则跑掉了。至于说动手的原因和对对手的身份，他们都拒绝回答。报员提供的消息一直很准确。前几天猎狼人进城的部队，就是他提供的线索。大川特务机关长是我在宪兵队的老师，他提供的消息毋庸置疑。我们只是按照他的消息做好抓捕就行了。和这个刘大军有关系。告诉巡警，做好那些被抓的人的记录，然后放了吧。嗨，龙王，这回真的是有趣了。老大，老大，你醒醒，找着了吗？哎呀，人是找到了，但是让他给跑了，没带回来。啊？慢点，慢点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们在女子公寓那边遇上猎狼人了，让他们带走了。没有，你接着说。那个女的她非常警惕，她撒腿就跑，我们又不认识她长什么样，所以就给追丢了。在哪儿追丢的？五马路那边。哎，可是不对呀，我们在抓她的时候遇上那日本宪兵了，还把我们给抓进去待了半天。那换谁不好啊？你们没跟里边的警察说什么吧？没，您放心，我们什么都没说。看来这回咱们算是赌对了，啊？猎狼人果然要露面了。哦，老大，还是您高啊。走，哎呀，哎呀，真爷呀，我受不了了，你饶了我吧。我告诉你，那个孙玉珍，我还真找着了。孙玉珍找着了？啊，你可真不愧是铁嘴神算呐，真让你给说中了。哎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坐，坐。太客气了，太客气了。孙玉珍一见着我的手下就慌神了，啊！想想我和猎狼人刚刚弄出的这些事儿，他
应该就是向猎狼人说出你和刘大军关系的人。嗯，我以为只有我王铁嘴是天生守不住秘密的软蛋，没想到啊，没想到那孙玉珍竟然是跟我一样的人。可惜那刘大军还把他当成个宝贝儿，什么事都不瞒着他呀。可惜，真是可惜，让孙玉珍跑了。嗯，你有没有什么办法能找到他呀？这个我不玩了，我受不了了，你一枪打死我算了。那孙玉珍是我蒙的，没想到就歪打正着了。这回我恐怕没那么好的运气了。你就把我打死，我也不知道了。我傻吗？啊？你以为你这么着就能对付我了？给我往死里打！是我说的是真的，我说的是真的，不许动！陈老大，不要走了他。哎呦，西田队长，您应该提前派人通报一声，我好亲自迎接您呐。谢了。这是王铁嘴吧？啊，在他的眼里，我看到了恐惧，恐惧到了极点。这个时候，他应该不会说谎，你应该相信他。我相信你了，啊！陈老大，难道你就在这里接待我？哎呀，疏忽疏忽！您屋里请。请。陈老大，哎，我们开门见山吧。哎，西田队长，请讲。你手上还有什么秘密没有告诉我？下午是我下令放了你的人，不管是刘大军还是猎狼人，我只想知道与他们有关系的事情。这还有什么秘密呀？您下午不都看见了吗？啊，那个，我跟您说，就这王铁嘴过去是一江湖骗子，刘大军是他的朋友，而且是刘大军是他收藏的朋友。这个除了刘大军和我，没人知道。真没有人知道？没有。真没有人知道吗？真没有。那个洗衣工是干什么的？嗨，那是刘大军的相好呢，就您下午那巡逻队一干扰，让他跑了。那你为什么不提前告诉我？我这个人有一个坏毛病，对擅自做主的人从来没有耐心。啊，是。您说我哪知道他会是什么样的结果呀？是吧？我要是跟您报告了，您本来期望挺高，到最后他失望更大呀。你说的很有道理，
你是个聪明人，下一步怎么做？那个，这王铁嘴身上他已经让我给掏空了，哪还有什么下一步啊？我跟您说啊，我呀，不过就是一江湖中人，虽说有点那个叫什么影响力啊，那也就不过是棚户区这么巴掌大的地方。说实在的，西天队长，我真帮不了您什么大忙。你这是已进为退了吗？我说过，我是军人，我习惯军队的做法。是，那是那是。很抱歉，我太直接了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哪能啊！我希望你把王铁嘴放了，那个逃跑的女人很有可能去找他。其实王铁嘴在外面会更有用。当然了，在他身边一定要有足够有力的监控力量。我只要最好的结果。队长啊，你去吧。是。放弃了？你真的不想知道我都带走什么情报了吗？那些都是我陆陆续续记的，为了那张纸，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好了，你不用说了。我知道，你刚才根本就没有睡着，你是在等着我来换班，对吗？不用你说服，我们也会去找孙玉珍的，所以你耍这种小伎俩根本没有用。说吧，你到底想出了什么线索？哎，铁嘴，你这脸咋了？啊，哎，铁嘴，你咋了？哎，没事。看你的脸。哎，铁嘴儿！哎，铁嘴儿，铁嘴儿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别拉我！我说你跑哪儿去了这几天啊？你脸是怎么了？哦，喝醉了，掉沟里了吧？有种，喝成这样，我佩服你呀！好好好好。三林呐，这一次我带他们俩去，你在家里头好好看家，另外看好刘大军，啊。哎，咱们已经做得够多了，总不能老被刘大军这么牵着鼻子走。要是他以后再有什么要求，咱们就这么一直答应他呀？什么事情要服从命令，听师傅的，他有安排，少这么多嘴啊！听到，跟你说话呢。哎呦，我知道。
老爹在那边都安排好了吗？您放心，都安排好了。我派了5个人盯着，只要孙玉珍一出现，肯定能抓住他。老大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听着呢。你说，这个猎狼人要真来了，咱们拦得住吗？王铁嘴那儿一定要安排好了，你亲自去，不能出现任何意外。 茶摊上那几个人，一直在盯着王铁嘴。哎，那不是上次我踢一脚那个吗？就那个。我告诉你们，他们都是监视王铁嘴的。哦，他们也监视王铁嘴啊？看来目的跟我们是一样的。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我看咱们三个先找个地方待住，这么站在这儿会引起怀疑的。 是被我们带走的，就算他们找到孙玉珍，又能怎么样？不管怎么说，陈方仁也好，西田也罢，都是聪明人。他们应该是从我们去找孙玉珍这个行动当中，推断出这个女人对我们有用。你的意思是，这是诱饵，是陷阱？ 我们完全可以不上这个当啊！为什么要把孙玉珍带着刘大军呢？刘大军不是在我们手上吗？我们直接把他送到根据地，不就行了吗？再说了，这样和他交易，他提的条件会越来越多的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嗯，你们还不知道，刘大军窃取的情报是不一般的。他被鬼子发展成特务，已经有3-4年了。 我们要查清楚他在这段时间里到底出卖了什么情报，你们要知道，因为这些情报对根据地的军队的安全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如果他不配合，交代一切的话，我们就无法对部队的部署进行调整。其实，我们救出孙玉珍，满足他的要求，就是为了让他能够配合我们。另外，在知道敌人要对付孙玉珍的情况下， 如果我们袖手旁观，如果今天我们不管他，明天老百姓就会对我们不闻不问。这儿的老百姓只会对咱们大打出手，谈不上管不管。<笑>那是因为这儿的老百姓都被陈凤仁控制了，对我们并不了解。哎，你们知道我们猎狼人为什么在通川城能够进出自如吗？ 那就是因为，我们说到做到。因此，不论是哪个行业，都会给我们提供一些方便。不会吧？我还以为你们靠的是一身好本领，谁也拦不住你们呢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要收拢民心。对呀，你想一想，一个人浑身是铁，能打几颗钉啊？ 对付日本鬼子，光靠我们这几个人是不行的。虽说我们不是一路走一路交朋友吧，但是也不能制造麻烦，给自己树立敌人呢。
交朋友是要给他们好处吗？那不叫交朋友，那叫利益的交换。大家还是要有一样的想法，一样的追求。哎呀，想算什么嘛！哎，李彩君在哪儿？来来来，算命算命，坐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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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坐吧坐吧坐。哎，我来给你算算命。我问你话呢，看你在哪儿啊？啊，刘大军已经被猎狼人抓走了啊！哎。别急呀，你算命呢，对不对？你急什么呀？来来来，坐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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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来来，把手伸出来让我看看啊。哎，这个嫂子，你千万别再站起来，你千万别再站起来。周围都是陈凤仁的人，他们就是来等你的啊。来来来，先让我看看啊。刘大军被陈凤仁抓住以后，猎狼人为了救刘大军，横扫了陈凤仁的宅子，他们打了一夜。大军怎么了？哎，这个地方有点不对啊。刘大军被猎狼人保护着，没事儿，没事儿啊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我再看看啊。可是，大军不是他们内奸吗？为什么？啊，这个我就不清楚了啊，这个我不清楚了啊。陈凤仁的人为什么要找我？他们是跟小鬼子一伙的。我再看看啊。你怎么知道？你看看我这个样，我被他们打得实在是受不了。你们是我供出来的。我知道我王铁嘴不是什么好饼，为了钱，为了活命，我是什么事儿都能干得出来。可是我还是有良知的吗？啊，我再看看啊。陈夫人不把我当人，哼，她不把我当人，我也不能让她的阴谋得逞。二爷，现在你听我的，刘大军他没事儿啊，你别着急，千万别着急啊，求求你了。我看看，我看看啊，哎，好，这是我的全部积蓄，能走多远走多远，千万别回来啊，快走快走。啊，哎，其实你的没事儿，你们家呀就是那棵树种的不对。你回去把那个树一移就没事儿了，啊！哎，不要害怕啊！哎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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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对，哟，二爷，四爷，快走！哟哟哟哟，二爷，你这火急火燎的去哪儿啊？你给我滚蛋！二爷，二爷，二爷。享什么福，还让我连累了你？
你死得好惨呐、啊。都是你耍什么小聪明，为了鬼子的钱，为了这点钱把你给害了，都怨我，都怨我呀。三妹子，你去准备撤离的事啊。撤离？那情报呢？他现在已经成这样了，我不想给他太大的压力，情报的事情再想想办法吧。啊，我告诉你们，都告诉你们，情报我就藏在英文版的圣经里面。是市立图书馆吗？圣经的书号你还记得吗？我把情报藏在我荷包里了，荷包就在陈逢仁抓我的时候，我藏在他审问我的房间里了。大伯，三明啊，哎，撤离的事儿继续准备吧。嗯，明白。另外把刘大军先押走，你们先送刘大军回去，我跟三明留下继续取情报。师父，我有个提议，通川呢我跟勺子应该比三明更熟悉，我们两个去取情报，你觉得如何？这样也好。走！哎呀，铁嘴儿，铁嘴儿，铁嘴儿，哎，这怎么回事？哎呀，陈逢仁，你个王八蛋，你就是个畜生啊你！你打了老子三回，我把我知道的全都告诉你了。你还打我，你不给我活路啊你！你不给我活路，你不给我活路啊！我不给你活路，啊？我给你活路了，可你干什么了？陈二死了，是你不给我活路。你给我的那是活路吗？啊？呸！你给我的那是狗路，狗路！你把我当过人吗？啊！你凭什么不把我当人？你凭什么做澎湖区的老大？你就是日本人的走狗！你不配做中国人，你就是条狗，狗！你只配当狗！弄死你们！弄死你们！弄死你们！看见了吗？啊啊！谁敢和我作对，就是和大日本皇军作对，他就是你们的下场。你们都不笨啊，做傻事之前好好想想，想想你的老婆孩子，想想你的亲爹亲娘，还有你们，想想你们的后路。我今天算是活明白了，真正的软骨头不是我，是你，陈。